的您这话，个叫东洋土布是吗？哎，我这个是东洋土布，都是这样的机子织出来的吗？纯手工？全部都是纯手工，是用这个土布机，家里还有8台，比这个大一半。这个是压缩板，这个是小孩体验用的。您做这个做了多少年了呀？我老婆从14岁开始，到现在已经有48年。本来我们也想放弃这个，就我的儿子在意大利的，他说以后这个非遗的东西对我们的国家很大贡献的，因为我们这个是传统文化，我们一定要把它发扬光大。他说一定要传承下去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搞娱乐文化，这是包包啊，这是茶席啊，方便袋和土布也要结合现在的生活，是吧？像一般织一个这样的要多少时间都是手工缝的，起码要6个小时。？6个小时啊？哎，哦，那确实还是蛮花时间的。像一个这样的帽子做一下要多少时间？这个帽子拼布了，做一下要一个功夫做了。这个是地丽花，这个是海棠花，这个是锦织布。手工做的东西呢，它不能大批量生产的，我们的产品都有限。这个东洋土布对您而言，您未来对它的一个发展跟愿景？我们东洋土布，我们以后呢转移到文学方面去，叫年轻一代来发展这个东西，因为我们年纪已经大了。有很多观念跟他们看的不一样，把你们的这个手艺让更多的学生来学到，可以这样一代代传承下去，传承给更多的人。